为深高看世界，看见新深高，嘴子面顶的深高。闪啦！欢迎收听《秘密之一》，我爱深沟。请教一下，杜家讲这是什么意思？讲这意思就是跟你讲吼，在时啊讲一百，这个不要嘛，搁讲一百。在时啊，就是杜来的时候，将你立者得换换扫扫者哈，也再拢用好，再个讲将，讲一百，迄在时啊会将哈。呀，这里是买阿妈讲安尼，工课个做完毕呀，哈，地拢个咧泡泡，啊，拢啊，窑啊，拢个洗好啊，啊，等安尼，个咧今仔日咧工课，啊，个咧做完毕呀，啊，各家先讲一下，大家听到这段录音是拜四那一天，大米来到宜兰市的五谷庙，也就是最近可能会拆掉重起的神农庙。刚好遇到这位86岁的庙公张阿公，伊甲庙呢来来外外摒扫清气了后，跪点拜点啊，恭敬向神农大帝报备的这个现场录音。感谢大家再一次收听《秘密之音》电台的《我爱深沟》节目，我是主持兼制作兼录音兼司机的林大美。今天的深沟新闻就要来关心这个供奉神农大帝将近105年的五谷庙，听说有可能会拆掉重起，吸引真多文化学者、建筑师和古迹的爱好者的注意。希望宜兰县政府会当用维护古迹的规格加以保存落来。前几天也有开一场公听会，让不同款主张的人可以表达意见。本台站在了传承历史和古迹文化的立场，特别请教我们宜兰很出名的建筑师叶永韶老师做回来五谷庙，解说为什么需要保存原貌。不过也是要先来听看看，像这位86岁的庙公张阿公，他对这件事情有什么看法？庙要改建是啊，迄落吼，哎呀，我拢旧什么吼，无改建吼，实在是这个厝冻未久啦，你风太大，哎什么吼，地动啥危险？即讲好做要做古迹是哦，做古迹就啊无什么有真特别的物件，然后吼你个看嘛是无什么。听到庙公安尼讲，建筑师叶永韶嘛是修复古迹的专家，会有甚物款的看法？大家还对这个地方没有非常，因为无研究嘛吼，比如我无研究嘛唔知，对。所以才会感觉讲啊，应该是改各个气候较宏伟咧，好气候较用咧，迄较重要。因为大家即马，我感觉因为我是跟建筑比较有关系的哈，啊都，我是感觉讲这是一种。因为大家较不了解，就是为讲，RC 的建筑或钢筋混凝土建筑很好，就是讲爱加北海。啊，事实上证明，你看哦，这一间大概已经有150了哈。85年来的，那个地震很多嘛，台风也很多嘛，对不对？你看它还不错哦，所以你怎么说它不好呢？我没有办法说它不好，要的只是要大家好好维护它。你以后也是啊，你就算你盖一个大庙，盖一个大RC建筑，你要不要维护？也要维护啊。你总不会说，这个有点不行了，那我们要拆掉重建？不是，就是要维护，要修了。而且木造建筑有一个好处就是，它可以抽梁换柱，完全换这个北塞，然后挖起来。可是RC建筑不行，
阿西它是死的，啊，就是钢筋混凝土不行，你就是要再加一根柱子撑它。那木造不用，木造就是哎抽开完的话，所以以那个环保的方式来讲，它是比较环保。但是它就是大家会觉得，哎，有一种观，我们在台湾会有一种想法，就是说它退流行了啦，那个是旧的结构方式退流行。可是真的吗？我想经典这件事情就是要经过时间的淬炼嘛。它经过时间淬炼，我们来看还觉得还不错，所以我们才叫它经典。可是现在很多庙宇盖的新的庙宇建筑，我们一看就觉得不好看。那它怎么就像妈妈的衣服一样嘛？有些妈妈比较会买衣服，她过了30年穿起来还是就怕哎。啊，我妈妈也是讲，咱哇了，我给哇10年前、20年买衣服，就嘛不穿，哦就爽哎。所以我们台湾最可怜的就是我们没有美感的教育，我们一直没有美感的教育，所以我们分辨不出什么是好的，什么是坏的，只会讲说新的就是好的，对，这个可惜了啊。所以透过这个也是一种教育。这是一个概念，就是说如果这一代不珍惜所有的文化的事情，或者是祖先留给我们的事情，那下一代也不用尊重你们留下你的东西。比如说你说你盖了一个100年的庙给我，不买啊，我把它跳掉啊，我把它供掉啊。所以当这个概念就是，当我们怎么对待以前人给我们的东西，下一代就怎么来对待我们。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我们需要用这样的思考了。那当我知道就是在现在的管理者绝对会觉得说，我们决定我们的事情嘛。那我是觉得就是眼光需要放长一点，去想到30年、50年以后的事情，然后退回来，大家坐下来才可以对这个庙更好。因为大家并不是要把它变成是国家的，或者是变成是我的，而是希望它变得更好。所以如果大家都这么想的话，就是大家要用，大家希望这里变得更好，然后让它能长久能维持下去，用那种想法，大家一起来想方法的话，就会比较合理一点这样子。对，嗯，谢谢老师。听易老师提醒了后，欢迎大家继续来关心五谷庙未来的变化。有闲会记得回来看看哦。五谷庙还有很精彩的故事，留到后礼拜继续邀请建筑师叶永韶老师讲给我们听。我是做了2期菜，但菜都没的了。黄雨音，您现在收听的是《我爱深沟》。谢谢曼岛直卖所所长玉莹，边种菜边帮我爱深沟打广告。节目接下来是人物专访。最近募资平台 Flying V 有一个专案，名称叫做《野孩子集合，让自然养出觉醒世代》。创办者梁纯宇，他是台大公管系毕业，曾经担任社会企业以利国际服务的营运长。2012年，他转入蒲门设计学习，曾经带着志工走访了缅甸、孟加拉、柬埔寨等地，推广有机农业。到了2013年，开始到台湾很多个农场，用技能交换的方式来练习蒲门设计，也顺便了解农村中的人口外移问题。到2014年，又试着用食安讲座来推广自身对于土地正义的维护。去年初，他妻子怀孕了，为了给孩子好的生活环境而搬到宜兰员山，过着半农的生活。他们夫妻俩要在宜兰员山的涌泉地上建一所田野学校。究竟这一所埔谷田野学校的梦想是怎么开始的呢？今天的节目在大米走进来录音间之前，其实是先踩过泥泞，也有可能会跌得满身都是泥巴的情况下，然后才走进了可以录音间。哎，然后现在有一声那个噪音，还有一个小朋友随时会出现的声音，也是今天整个录音的实况转播。我们很高兴来到了纯宇的家。纯宇好。嗨，大家好。用我自己妈妈的那一代人的眼光，我来描述一下，从刚刚停好车要走进来这间屋子的时候啊，我如果是纯宇的太太的家人的话，我一定会觉得啊，妖艳哦，那辛叫你辛苦，大概叫你啊简单的所在，叫你破的所在，啊，这厝拢袂输人无门。
啊，这安尼寒天要哪会带人啊？有够淡啊，足寒的感觉。啊，这便所嘛是袂输拢。啊，洗身躯哦，洗身躯安尼敢袂互人看到？就是这些，应该对于一个现在一般农村的生活物质条件，都已经远远超出淳宇现在打造出来的家的物质条件。对啊，不过你刚刚说的是那个一位他妈的话，他应该马上就被轰出去了，一位很凶。哦、我们不太喜欢别人干涉我们生活 的方式。那我们其实会走到今天这样子的生活方式，都是我们说生命的带领啦。对，也就是说今天我们并不是刻意要选在 住这种地方，然后刻意要住在一个铁皮屋里面这样子。我们只是不想要，我们只是知道说我们不想要住在水泥屋。然后我们不想要再依赖这么多石化能源。对，所以我们自己去找柴烧热水器，自己盖了一个柴烧的炉灶，它都是希望可以减少我们对于石化能源的依赖。因为20年后我们地球可能就没有石油了。对，那到时候我们要用什么样子的生活系统？其实对我们而言，就是我们想要实验比较有可能永续的生活方式。一直依赖集中式的能源系统，像是电力，那个集中式的台电的电网啊，或者是集中式的水啊，它其实政府都说哦，这样是比较有效率的利用方式，可是它其实很没效率的利用方式。就是现在天灾越来越多，你只要随便一个线路断掉，马上就会，你只要电线断掉，马上就会停电，然后停水，因为没有马达可以打水。对，那样子其实你的生活主权不在自己身上。那对我们而言，我们水是收雨水，然后我们自己过滤完，那个水比自来水好喝很多，因为它没有氯的味道。然后我们自己用柴火去煮东西，用自己用柴火甚至可以取暖，然后烧水，所以即使今天停电，我们也不会有什么太大的生活困扰。对，可是问题台湾不常停电啊。我这个问的真的是很白目的，我意思是说我为什么要去为了应付那种可能发生的对生活的考验，而现在就得要让自己全时间的去应付更多生活上的考验。对，这个问题没错。对啊，所以我们其实也在一直在调整。一开始我们其实是想说完全不想要任何天然气的，但是后来我们也想说台风天的时候我们真的没办法生火。因为那个柴整个都湿了，因此后来我们还是去弄一个小的单口炉，然后一个小的瓦斯桶，真的没办法用火的时候，我们还是会用瓦斯这样子。那只是我们一直在尝试说到底这个生活系统怎么样会变很顺，因为我们本身是在做这个教学和推广的。你学的是普门。对，那所以我们想要自己试试看这样的生活系统怎么样可以让大家比较没有那么痛苦吧，就是在这样的生活系统下面而且不会那么痛苦的。那我们自己试过之后才知道，因为像我在尝试之前我也不知道说原来你抽地下水会有什么问题，然后你收集雨水会有什么问题。那你都是自己遇到之后你才会去调整，然后才知道说怎样子才是更舒服的。你跟你太太也都才30岁出头，然后现在带着2岁的孩子，肚子里面现在有一个5-6个月的，所以要开始在台湾现在的这种资本主义社会里面实践这一件事情，你算是在彻底实践中吧？已经是第2年，是可以这么说吗？没有啦，我们搬进来之后才有办法彻底实践，因为之前还是住内城。对，所以现在大概是第4个月。哇，我好荣幸，所以我现在是坐在你彻底实践的这个生活样貌里面看他第4个月的样子。对，对，跟之前已经很不一样了。这是我人生第一次真的亲身然后感受什么是这叫原始生活吗？没有啊，这不原始啊。我们还有电OK， 那应该怎么形容这样的生活？就是刚刚讲的一切回归自然，使用自然的材料。形容哦，我觉得没有必要特别去形容这是什么样子一个生活，因为对我们来说这还蛮舒服的。
对，我们已经没办法接受说住在一个不能够想生活就生活的地方，然后我们没办法接受说我们每天喝的水必须要打开盖子，然后再多滚五分钟让氯跑掉，所以等等，那你现在喝的水是怎么来的？雨水啊，你喝雨水啊？我们这边没有自来水。各位看官，你们知道现在到底大米面对一个什么样的人吗？你刚刚在喝的也是雨水啊。记者现在目前所在位置是宜兰县圆山乡，这里是成功路原始部落。这里并不是原始部落，可是为什么我是喝的是雨水？你不觉得很好喝吗？好喝啊，我完全喝不出来它有问题啊。对啊，它没有问题啊，它比自来水好喝很多。所以雨水那需要经过自己设置的一个雨水的什么样的系统，然后才变成喝的水吗？你知道你喝的雨水有30公斤的竹炭过滤吗？等一下，你把那句话再说清楚一点。30公升的什么？30公斤的竹炭。哦，在现在地球暖化或者是说空气污染，然后担心酸雨的情况，一般对于雨水也已经没有安全感了。那你知道自来水怎么来的吗？就进去那个深沟水源区，我拜访过深沟水源区。对，它有8个步骤啊，对，很多重重的过滤。对，先加那个一些化学物质，把它做胶结，然后沉淀，然后再加一些化学物质，然后去做杀菌，然后去做一些消毒，然后最后这些化学物质就跟着水一起跑出来了。所以你的雨水系统，我是用石头跟沙子跟竹炭，也就是你想象矿泉水里面，然后最后再加竹炭。自然过滤的系统，这样。对 对, 对，一层一层这样下来。对，那酸雨的问题，我是加了一点点的那个大理石在里面。所以只怕没下雨咯。没错，只怕没下雨。哎，你这又是一个很大的冒险啊，谁能够，这总是偶尔会缺水的时候啊。所以我们有算过，就是我们这样子一个一片屋顶，它只要下一公分的雨，我们就有2吨半的水。那在宜兰要下1公分的雨，其实很简单。那真的不行的话，我们又有用那个地下水当成备用水源。所以水的部分是这样，然后吃的食物的部分呢，在你的这个仆门的生活的他的方式里面，我们吃还没办法自己自主，我们就是种一点点，然后想办法就是种一些可以自己吃的东西。但这一片地真的不是很好种东西。好吃。所以我们现在吃的大部分都是跟附近的朋友买的、啊、跟各位在深沟和在内城种的各位先进们，友善小农。对，你自己去年也种了2分嘛，听说只收了1分，是不是？对啊，而且收1分只收到人家半分的量。天啊。你要不要很简短解释一下你田怎么了？这个 种了一年的心情。在除草的时间点，我们去接了外快。所以回来的时候草已经一发不可收拾，只出了一半。啊，听功杯啊，让你验收自己该验收的成果。对对对对对。但话说回来哦，淳宇在一般社会观感，不好意思，那冒出这4个字真的很糟糕。可是大家就觉得一个年轻有为的，就像你这样子，好太太，然后孩子这么小，然后自己的学经历这些，为什么选择这样的方式之外，然后继续再往前还要继续走的感觉，对一般人来讲是更艰难的。比如说你现在搬到这里实践了4个月的现在的这样的简朴生活，然后你要开办一个普古田野学校，就在我们现在做的这个基地，也是你的家里头。那这块地我刚刚在你的带领之下看了一圈以后，觉得它就是个沼泽地啊，这里要干嘛？你到底想干嘛？对，它就是沼泽地，没错。所以其实我们学仆们有一句话，应该有几个观念啦。因为第一个是说，我们接手一块地的时候，一定是想着说，当我离开之后，我怎么样让这个地会变得更好。这些地都不是天生就变就是这么的糟糕的。对，它是有人经营的地，所以它一定是在这过程当中发生了某些事情让它变这样子。那我们要做的是去调整它。同理，就放在地球上面来说，就是当我们离开这个世界的时候，这地球有没有比我们来的时候更好。那这个东西是我们很想要留给下一代的。
对，那我们会选择过这样的生活，是因为这样的生活它虽然看起来不是很方便，可是它对于地球来说是更友善，而且是可以永续的。那我们希望500年后，我们的子孙可以用一样的成本享受一样的便利。嗯，但是这个条件下面，石油是办不到的。嗯，然后你用核能发电也是办不到的。我们必须要去找其他的方式。可是，例如说 ，OK， 我们如果是自己种很多的树林，然后劈柴去做取火。这样的话我们就不会太过于浪费那个柴火，因为你必须要自己出劳力。那水也是一样，今天如果我们必须要靠自己去收集，那我们就不会去浪费水。我不会在洗手的时候哗啦哗啦哗啦，然后就把水一下子冲掉10公升，只为了洗一个手。它其实会让我们去更有意识的去觉知到说我们平常做的一些事情对于地球有什么影响。这其实是我们自己想要做，然后也是我们现在有在一些地方开课想要带给那些学生的。已经有在一些地方开课？对，有在一些社大开课。哦，对对。我想请淳宇，我们来聊一聊最近正在进行的事情，就是埔谷田野学校。好的。埔谷工坊是你原本就已经在进行的，算是教育的模式，想要一直运作的形态，算工作室吗？算工作室。那是教育的形态，但是我们也有这些其他的事情。例如想做但还没有开始做的是那个身心灵方面的发展和大地疗愈的发展。哦，对。然后最近扩展出来想进行的就是田野学校这件事。对，因为我们看到我们自己就是自己带小孩的父母，嗯，我们看到其他自己带小孩的父母，大家都很需要被支持，可是我们没有一个这样的社群去做这样支持的工作。你是指以埔门的这样生活方式带小孩需要被支持？不是，就是单纯只要是自己带小孩的爸妈都需要被支持。对，以前带小孩是一整个家族的事情，或者一整个村庄的事情。哦，可是现在不是，现在是小家庭单位，然后你要带小孩，好像就是 老公出去上班，然后妈妈自己在家带小孩，对，一打一，一打二，一打三，24小时没有休息，嗯，他们是非常非常崩溃的，嗯哼，对，所以以前还有人可以替手，或是以前不需要自己煮饭，然后你不需要自己洗衣服，但是现在你全部都要自己来。就我看你的 Flying V 这个专案介绍起来，感觉上它是会吸引一些都会的或者是并不是在农村生活的人带小孩子偶尔来，我会觉得那个感觉可能吸引到那样的人，但事实上又说起来你的所谓支持可能又不是这样的人。嗯，对啊，因为我们其实想要开放小孩子来的时间是礼拜二三四，然后都市人来的时间是六和日。对，所以我们平常不会在比较不会在六和日办亲子活动，因为我们是比较想要支持在地的父母。哦，对，然后他们可以带着小朋友一起来，那大家轮流顾小孩。嗯，那你每天可能每个人每个礼拜可以休息个两天。嗯，就有两天可以去银行办点事情啊，或者可以去喝个下午茶，或者终于可以好好的在厕所里面蹲10分钟，没有人来吵你。终于可以蹲个半小时，把一本书再看掉十页。对对对，类似这样子 的奢侈的时间。嗯哼，对啊，我们是想要做这样的支持。所以他其实这一次的埔谷田野学校，原来你的用意其实比较聚焦在希望是圆山乡的整个周边的有小孩的父母亲，就宜兰地区的宜兰地区。那这个是我们在平日想要做的，不过周日的就是周末的时候我们也会想要做一些都市人的教育，因为这本来我们就在做的事情，包括石农教育和埔门的一些永续生活推广，这都是我们一直在做的。嗯哼，简单一点说，会不会这里其实就是像托婴中心？不是，托儿所。你不能够把小孩丢了就走，你要轮班。完全被识破怎么办？对，你要轮班。因为我们还是相信说小孩的主要照顾者必须是父母。那只是你有时候需要替手，需要休息。那我们提供的是，也许我们有5个父母，那每个人来照顾2到3天，所以就是每天就有2到3个父母可以来顾，有3打5。嗯，对，你的打五是打5个小孩，对不对？对对对对对，3个大人打5小孩，另外2个就是今天不用轮的，就可以稍微休息一下。嗯，这样子的概念。所以，那
小孩要做什么事情呢？小孩就是玩，是有可能今天玩玩生火，明天玩土，就是去种种菜，后天玩煮菜，然后再一个后天再一天我们可能玩跳舞，就是看来帮忙带小孩的这些父母还有什么样子的技能、嗯、生活技能可以带给这些小朋友，那我们就一起，那也有可能是玩水，就大家一起在水里面然后洗衣服，然后洗完衣服之后把自己身上的衣服全部都弄湿这样、嗯、这样子的设计它有特别是专为几岁到几岁的小孩吗？我们目前在想的其实是十岁以下，对，只要十岁以下都可以的，即使是还很小不太会走路这样子吗？对，那可是还很小不太会走路，那个就必须要特别有专人去帮忙顾着。嗯，还不会走路的小孩，他的父母其实也没办法走太远，他们可能两三个小时要喝奶，把奶留下来，你不要走太远，类似这样子的。嗯、对，但十岁以下的整个。在这个环境未来的埔谷田园学校里面，他们能够玩的能够在这边生活的，你所谓的二三四这三天的生活内容，就像刚刚讲学怎么吃，学怎么玩，学任何状况的那种设计，是因为家长的专长可以融入的，然后他们可以参与的。对，也许你可以带方疗，你就大家一起、嗯、教，就是让小朋友去认识怎么样去帮人家按摩啊什么的，或者是你可以带自然建筑，那大家就可以自己盖自己的教室，嗯，类似这样子的概念。因为这里的地说起来蛮大的，但只是说它要接下来应该怎么样被整理，整理到我们想要让它可以有更好的发挥，其实这个难度超大、啊、你现在这个沼泽地。对啊，所以就是我们现在在到处找人问说我们可以怎么样调整土方，然后把那个、嗯不需要淹水的地方垫高，然后淹水可能把它导到某一个地方去，限制在里面，让它变成水田。我们在找各种可能性。嗯，对。而且透过在 Flying V 募资的方式，这是你自己决定的过程里面有思考到哪些层面，觉得最后选择了这个方式？其实我们是在考虑一个这样子田野学校的设立，它不可以是只有两个人出力，然后其他的人是就只是托婴中心的概念。嗯，对，所以我们会需要有伙伴，而 Flying V 它就是一个可以找伙伴的一个平台。嗯哼，就是我们想看看说到底有多少人会想要支持这样子的概念去成真。嗯，那这样子愿意支持的人，他们可能会比较愿意加入这里面的工作和参与这里面的一些规划。对，一个田野学校它并不是说两个人规划然后其他人来参加，而是大家一起过来然后大家一起规划。嗯，我如果用反资本主义或者是想要反现代生活模式，你们故意逆着走，能够用这样子说你们的生活的价值观吗？不能。这个是几年前啊，四五年前的我哦，那时候我是愤青。我那时候还蛮反社会主义的，虽然我是学商的，嗯，反资本主义，虽然我学商，就是因为我学完商之后知道资本主义的问题在哪里，嗯，对，然后我参加很多社运，然后还被警察抬走，然后丢包之类的，对，但是后来我觉得，只是这样做也不是办法，所以我才会跳到农村里面，然后想要做一点事情，看看我们接下来到底可以往哪边走。接下来如果一直待在城市里面的话，会出问题，因为城市是个不适生产的地方。哪有，一般都说城市毫无生产力，他们吃的东西都从外面运进去，然后他们自己生产出来的垃圾跟大便他们不会自己处理。他们全都往外丢。对，他们是个不会自己擦屁股也不会自己生产东西的地方。陈宇，等一下，你这样要骂掉多少现在正在听节目的人。不好意思啊，大家不好意思，这愤青魂又回来了。对对对，那时候是愤青的想法。那现在我会想说 OK，就是如果我们不能让所有人待在城市里的话，那我们要去哪里？台湾农村有很大的问题，第一个是我们农村没有年轻人，嗯，第二个是我们地主都是都市人。对啊，很多很多人那个阿伯阿姆他们走了之后，他们地留给小孩，可小孩都在城市，就让我们有地，但是没有人可以去经营，那这是很浪费，然后也非常可惜的一件事情。嗯哼，所以我们想要在
都市，就我那时候其实是想说我在都市里面找不到答案，我们未来可以往哪里走，所以我跳到农村里面去，然后也走闯了一两年这样子。但这一两年说真的其实会消磨掉自己原本的一些热度吧？哎，不会，哎，没有消磨掉热度，因为农村的调性变慢下来，然后真正下去生活又遇到生活上的真正的其他考验。可是我觉得在农村生活它的困难有，可是跟都市完全不一样的。去比较两边的生活，我是很喜欢农村的生活的。对，曾经在农村生活过吗？我小时候在乡下长大。长大到几岁？到六岁，然后后来每个周末都要回乡下帮忙。嗯，对，所以也算农家子弟。我是。哦，对，所以那种儿时记忆的影响是深刻的，是重要的吗？你觉得那一段岁月对我来说是重要的？对，就是我很怀念，就是可以光着脚，然后到处去抓小龙虾，虽然它是害虫。哎、欸，小龙虾很贵哎，如果在海产店的话，是现在，以前根本没有人要吃啊。哦，这样子吗？对啊，以前根本没有，他们一开始就是为了要吃，然后把它引进来。嗯，然后后来发现，哎、欸，没汤呗，没好吃，没吧，啊，就全部把它丢掉，啊，就变成跟福寿螺一样。嗯哼，所以后来是因为哎。欸发现另外一种吃法，又全部被抓走，所以我们要消灭福寿螺最好的方法就是找一个福寿螺好吃的方法，就靠你了，就找一个、欸、可以让福寿螺变很好吃的料理，然后大家就会把福寿螺全部抓光。对，拜托你。嗨，我们要就中途跟乐乐打个招呼，他在跟我们嗨，怎么啦乐乐、啊、你要听麦克风。哇，大家有听到这的一声，就是乐乐在亲麦克风。可是这一块你现在租下来的沼泽地，然后也是你住家的地方。不要讲沼泽地嘛，那个地主说是水源地。哦，对对，我们这里多棒啊，这深沟附近到处都是那个涌泉。对对 对, 对，是很棒的。可是大家来看看就知道，这里距离要变成田野学校其实还有很多工作。很多啊，很多啊。对，所以透过募资的方式也真的是不只是募资，还要需要人力的投入。这些你自己现在目前进行下来，当然我听到你说觉得赞许的人很多，可是真正要投入的或者赞助的其实这个部分又偏少。来听说明会的也或许有，可是真正能够也真的参与成为一份子的又少。那这个让你体察到什么现象吗？我们在弄说明会的时候，跟那个巴勒狗，就是桑尼那边聊过天，然后他就说这很正常啊，就是你们在做的东西是先驱在做的事情，那先驱一不小心就变先烈嘛，对不对？没有，就是你要当一个先驱，你要做的事情本来就是会不被看好，然后一定很辛苦，然后很少人愿意加入的，所以。我觉得没关系，如果这次募资没有成功，代表说 OK 台湾可能还没有准备好要有一个田野学校。嗯，那我们就慢慢来，我们就继续再磨嘛，然后继续再试试看，那等到哪一天时机成熟了，也许那个契机就来，然后它可以成立，我也不一定。在你以前共事过的，包括你在以利这种国际志工，你担任营运长的时候，跟着你走过那段学经历的朋友们，他们现在做的事情或许也各有各的影响力或发挥，你会给自己什么压力吗？觉得一定要在这个时候的自己要一定要闯出什么吗？我觉得台湾一个蛮大的问题就是我们从小被教育要做大事。嗯哼，然后没有人跟我们讲说要怎么好好过生活。嗯，所以我们都很想要做大事，但都没办法把自己生活顾好，因此即使做了大事，但自己的家庭或是自己的生活一团乱。所以我蛮想做的事情其实是好好把自己生活顾好就好。为什么把生活过好就好这件事情就足够要花那么大力气？这件事情很重要，你必须要先知道你想过什么样的生活。对，很多我的朋友他们因为找不到自己要过什么样的生活，所以只好继续留在现在的工作岗位上，然后所以只好继续留在城市里面。他们其实也很想要跳出来啊，很多朋友他们都跟我说他们很想跳出来，嗯哼，只是他们不知道往哪里去，因此把自己生活过好其实是很需要很用力很用力才做得到的事情。对啊，那如果每个人都可以把自己的生活过好，我觉得台湾应该会变得蛮好的吧。好棒好棒，好嘞。
所以如果夫妻两个人想要有一个人是很向往埔谷田野学校，另外一个人其实没那么认同，你觉得这样子是不是就很难成真，能够 把小孩带来？我们在上埔门课的时候有一个专有名词，叫做我们埔门叫 permaculture， 叫 permadivorce，就是当夫妻两个人，一个人去上了埔门，然后整个生活观有个很大转变，然后另外一半想说你可以笑，然后两个就离婚。我真的不知道这一集这样播出到底能不能帮你。没有，就是我觉得如果你们双方的理念没办法一致的话，你就一起来看看嘛。那如果有很大的争议的话，我觉得就先不要过来嘛。对啊，就是没有必要，我没有必要去承担说啊，这样子会害人家离婚这样子。对，关我屁事呢。啊，这不是我讲的，这不是我讲的，以上言论不代表南立场。哎，意思所以通常你觉得这里会吸引到的话，其实都是真的夫妻能够一起参与也是最好的。就是你说的那种陪伴的话，有时候爸爸来，有时候妈妈来，这样是吗？对，这是最好的。对，然后当然我们会希望说，能不能透过这样的概念的观念，然后这样的概念，然后当它被复制，这样模式被复制变大，就是我们希望看看能不能这模式变多了之后，可以让政府有机会可以变成立法，说需要被陪伴的小孩的父母，他可以轮流休假的时间变很多，像国外他们是可能18个月的假，这有立法。对，国外就是育婴假什么陪产假那些，我们有18个月吗？没有没有没有。对啊，就是他们是可以夫妻双方各请18个月，所以可以一直陪到小孩三岁，这是对于新生儿父母的一个很大支持。同时他是一个你可以鼓励小孩人家生小孩的一个方式，尤其要克服少子化的一大堆后续问题。对对，今天在聊到这个田野学校，其实他的募资的专案结束日期是12月14号。对对对，那有可能会再延后一下吗？没有。无论如何，他或许就是像你说的一个开头，但如果这件事情不管有没有成，你在这边住的这个计划大概可能他还是有个不稳定，可是目前还是会持续下去。对啊，就是反正我们就住到被 房东赶走嘛。这话说出来又有多少人会替你冒冷汗？其实我们真的就是看看生命怎么安排。现在我们FIB 那个专案，我们做花了三个月的时间，然后明天还要带小孩，这样很努力的去做了，然后我们尽力了，所以最后它的结果会是怎么样子，我们都接受。就是啊，如果成了，那我们也要很累啊，就是还要弄一大堆规划什么的。然后如果没有成，那代表说 OK， 那我们必须要好好再重新专注在我们自己的生活上面，然后看看什么时候这个时机会成熟。就这样子而已。嗯哼，也没什么大不了。对啊，就是现在做，或是可能五年后做，这样而已。嗯，好，那最后我知道乐乐那个他在暗示我了。最后我想请淳宇用你自己本来的初衷，想要创办这个田野学校的初衷，希望大家来的原因是什么？初衷吗？其实我们是在想说，孩子到底需要什么样子的教育？他们需要很多知识性的教育吗？他们需要花1/3的时间在做学习面对的书本吗？我会觉得他们更需要的是父母的陪伴，需要的是在大自然里面奔跑。虽然现在已经快要没有大自然了，所以我们办这个学校的初衷是想说，我们想要让孩子认识大自然，我们不想要让孩子被书本绑住。我知道阅读很好，可是当孩子他自己有兴趣的时候，他会拼了命去学习，这一点是毋庸置疑的。我们不必帮他们决定他们什么时候该开始学习，我们需要做的是去帮助他们找到他们的兴趣。他们找到自己兴趣之后，他们可以好好的去规划他接下来的人生要做什么，然后他生活要怎么过。这是我希望我的孩子未来可以过的生活方式。因此我们在这个田野学校里面设计的许多的课程，它不是很知识性的东西。如果你对于盖自然建筑很有兴趣，它自然会去找很多关于材料、关于结构、关于力学方面的
一些书籍来看。如果你对于做编织有兴趣，他自然会找很多关于各种纤维，然后关于染料，关于如何定色等等这样子化学的一些书籍来看。所以听雨学校我们真的想做的是让孩子可以找到他的天命吧。对，所以我们想要帮助，很多人说下一个时代是黄金时代，我们是要帮助下一个黄金时代的孩子更快的找到他们自己的路，然后他们可以，他们有能力把我们的社会变更好。如果你想支持淳宇的埔谷田野学校，或者想进一步了解，欢迎直接在网络搜寻关键字埔谷工坊，或者是埔谷田野学校。埔是朴素的埔，谷是山谷的谷。感谢你的收听，我爱深沟，下个礼拜见，再会。本节目没有固定形式，没有固定来宾，但是每周六中午12点固定播出。网络收听品质有好有坏，收听时请详阅操作说明书。